不知你是否听过这么一句话，喜鹊报喜，乌鸦报丧，意思就是喜鹊来了，好运就来了，乌鸦到了，霉运就到了。可能某些朋友儿时听多了这句谚语，到现在见到乌鸦都要绕道走，生怕被霉运给缠身。那么这句话究竟有没有科学道理呢？为何喜鹊和乌鸦就要被区别对待呢？今天就来带大家一探究竟。新进来的观众朋友可以点击关注，方便收看往期精彩内容。为何在老一辈的眼中，喜鹊的到来会带来好运呢？这或许还要从唐代开始讲起。据说在贞观年间，有一位叫李景逸的大善人，家门口经常会有喜鹊飞过，他便会给他们投喂食物，这一喂就是十几年，搞得老婆都抱怨他说喂孩子都没喂喜鹊来的勤奋。然而就在某一天，这位李大善人不知道是上辈子做了什么孽，好端端啥也没干就被别人给诬陷，最终被打进大牢里。没想到家人们都在给他准备后事时，之前消失了一段时间的喜鹊却又突然出现，聚集在李家门口，从凌晨到中午一直叫个不停，家人们还没弄明白发生了啥。到了晚上，李景逸就被无罪释放了。后来李景逸告诉家人，就在自己即将被处刑时，自己喂养的喜鹊化作人形前来解救自己，这才有了喜鹊报喜的俗语。不过从科学角度分析，喜鹊报喜的说法其实也说得过去。据调查，喜鹊的食谱中有将近1/5是会危害农作物的昆虫，比如说蝼蛄、蝗虫、夜蛾、幼虫以及松毛虫，而剩下的食谱则是一些植物的种子，要是能抓到小鸟或者蜗牛也同样能饱餐一顿。从农作物保护的角度来看，喜鹊确实是人类的好帮手。农民们在田间劳动，看到可爱的喜鹊在田间捕食害虫，心情自然也会好上不少，因此也将喜鹊嘹亮的鸣叫声比喻为吉兆。喜鹊报的是喜，那乌鸦报的为什么是丧呢？乌鸦表示这锅我不背啊。其实乌鸦和喜鹊一样，也同样是一种杂食性动物，虽然也会偷吃谷物，但危害农作物的害虫它们反而吃的更多。但和喜鹊相比，乌鸦的食谱里面却多了一道菜，那就是腐肉。之所以说乌鸦报丧，也是与它喜欢吃腐肉的习性有关。乌鸦的嗅觉非常敏锐，在高空中盘旋时能轻而易举发现地上的动物尸体，墓地下埋的尸体乌鸦也同样能闻得到，因此人们经常会看到新坟的墓地上会出现乌鸦的身影。不仅如此，要是哪家屋子里躺着个重病患者，乌鸦也同样能捕捉到其弥留之际散发出的特殊味道。至于这味道特殊在哪里，反正我们是闻不到，因此之所以会有乌鸦报丧的说法，主要是它的生活特性所导致的。可能是哪个村子以前有什么传染病，病死的人多了后出现了一大群乌鸦，本来就封建迷信的老一辈便将乌鸦和丧事给联系了起来。乌鸦嘴的说法估计也是从那时候流行起来的。但其实在远古时期，乌鸦的地位还是很高的，别说什么喜鹊了，就算是凤凰来了，在乌鸦面前也要靠边站。我们的老祖先可是一个比一个喜欢乌鸦，尚书传就曾写过这么一段，周江兴时有大赤乌衔骨之种，而及王屋之上，吴王大喜，诸大夫皆喜。意思就是周武王那会儿，人们都普遍认为乌鸦会给人们带来吉兆。乌夜啼中也提到过，在南北朝的时候，宋国的老大刘义康被文帝给关在浔阳的大牢里，本以为啊这小命儿没了，结果一天晚上听到乌鸦的鸣叫声，第二天赦免令就下来了。只是到了唐朝，乌鸦的地位就开始一落千丈，可能是人们知道乌鸦喜欢吃尸体后，就被当作报丧鸟看待了。加上乌鸦本来就颜值不高，叫声还那么难听，实在是不招人喜欢。你说乌鸦要是长得和孔雀一样，那就算整天在你门口吵你，也没人会把它当坏鸟看。所以说喜鹊报喜、乌鸦报丧的说法其实是没有什么科学依据的，顶多就是因为其进食习性被人们和运气的好坏联系了起来。但说句实话，好运来了谁也挡不住，霉运到了谁也躲不过啊，踏踏实实过才是硬道理，你们说是不是？